在中国传统太极拳流派中，杨氏太极拳流传最广，驰名海内外。1956年，中国国家体委以杨氏太极拳传统套路为基础，将主要招式精编成24式太极拳，又称简易太极拳。简易24式太极拳保留了杨氏太极拳之精髓，和顺轻灵，刚柔相济，轻沉稳健，兼具大气与美感，同时也有极好的群众性、实用性和易学性，男女老少均可习练，推广性极强，是太极拳大众化教学的必修课程，同时也是太极拳爱好者入门的最佳套路。长期习练可修身养性、健身强体。本集由杨氏太极第5代正宗传人、习拳60载的宋玉鹏先生亲自试教。